大家好，我是宁。接下来呢，我会做一系列的上半年星座运势系列。那这一支影片呢，会先从火象星座开始讨论2025年的工作、感情，还有整体的总结，以及天使的建议分享给大家。那我们就先从狮子座开始。那我们就先来看一下上半年工作的运势如何，然后感情，然后最后的总结。那我们就一个一个来解释。不管你是太阳狮子或是上升狮子，你都可以参考这个影片。那以上半年来讲呢，我觉得狮子座在工作上呢，我觉得应该还达到一个蛮不错的成就。比如说你在这个工作，因为你追求的是权利，你确实拥有一些权利，你确实可以支配一些资源的部分，那你确实呢也可以拥有一个自己的空间。那我觉得这个是狮子座都还蛮追求的。比如说有没有办法运筹所有的事情，掌控所有的事件，这个是你们所向往的。那你们确实也会有跟你很好搭配的人，然后呢你也会有个自己的空间。那我觉得这个是狮子座很喜欢的。那我们就在工作上呢，我觉得没有什么太需要注意的，没有什么太可怕的。我觉得就是你把该做的事情做好就可以了。那只是呢，他在工作上面，他比较像是人际关系的处理。譬如说，你拥有那些资源，可是这些资源呢，可能是靠某某人而得来的，那你就会必须要跟这个人有一个良好的互动。所以人际关系的维持是非常重要的。如果你可以把人际关系维持好，那基本上呢，你的工作上就不会有太大的问题。如果真的想要注意什么事项呢，其实就是你会有一个高高在上的感觉。那这高高在上呢，大家会觉得你就是老师，你就是讲师，好像没有什么空间可以去讨论。如果真的要注意的话，可能就是这一点。那我觉得你可以再看情况而做调整。那在感情的上面的话呢，我认为应该会有一些过去认识的对象又跑出来，又出现，又重新联系上，只是一个可能普通的聊天，可能还没有到暧昧，或者是你暧昧了，可是很辛苦。那个暧昧呢，不是那种甜蜜的，而是有点就是互相猜测，然后觉得压力好大，可能跟你所预料的那种感情的暧昧不太一样，它可能是偏有点劳累的，有点辛劳的，所以可能在认识新对象上面，也会有一些些的阻碍。那这个阻碍其实来自于你的内心，就是其实我觉得身为狮子座的人基本上都很有魅力，可是有可能别人觉得你不好相处，或者是你很挑剔，所以在感情上面的认识新对象的几率较少。然后和过去的朋友、过去的暧昧对象重新联络比较有可能，而且在这个暧昧的过程之中呢，也不是舒服的，不是甜蜜的，它是比较偏向有压力的。对，所以你可能是不是有可能你在感情上面你是一个比较偏焦虑的人？对，还是其实你对于感情这件事情对你来讲是一个压力？对，然后你把这个压力呢，感染到了你的这个暧昧对象身上，或是这个伴侣身上，他其实都感受得到。所以其实我觉得狮子座在感情的上面可以稍微放轻松一点，就不用给自己压力这么大，因为你的压力很大的同时，对方也都感受得到。好，总结呢是这一张天使卡，他说believe in yourself。所以呢，你要相信你自己。你在工作上是非常有自信的，完全不害怕。可是，在感情上呢，你是会有很多的焦虑，然后会想很多，你会有一些不必要的焦虑。工作上你有很多的蓝图，你有很多的想象，所以你会一一完成。但是你在感情上呢，也是会有像这样子的计划吗？你会有你想要得到的感情的状况是长什么样子？你要去把它蓝图，你要去把它规划，你要去把它想出来，在脑海里面有一个画面，然后你要相信你自己。所以呢，我觉得这个是天使呢给狮子座的一个2025年上半年的一个建议。如果你是狮子座的同学，你就可以看到这边。那我们下次再见。接下来呢是火象星座的牡羊座。那我们来看一下在工作上面有什么样子的建议呢？然后还有感情上面。
好，其实呢，我觉得在工作上面对你来讲是一个新的里程碑，比如说，新的身份，然后新的职场环境、新的领域，或者是新的开始，其实对你来说是你确实会感到有一点紧张，然后有点害怕，都是很正常的。但是呢，其实塔罗牌要跟你们说，你不用太害怕或是太纠结，这些事情虽然可能你是换了一个新的领域，不过它还是和你的过去的背景是有一些相关的，就是所以其实你在于工作上面呢，你只要把该做的事情完成，然后只要可以打开眼睛去观察那些你没有发现的，其实我觉得会有一些不错的成效，而且也是会有钱的入账哦。在感情上呢，恭喜你抽到了恋人，恋人代表就是应该会有一个不错的恋爱的关系，或是不错的发展，或者是会维持一个非常稳定的关系。稍微有一点要注意的事情，就是你是否有时候在这个感情上面，你会觉得你自己比对方厉害，或者是你在认识新对象的时候，你会觉得他好像就是没有你厉害，是不是会有那么一丝这个类型的想法？就是你觉得你很有自信，可是这个自信呢是有一点觉得自己比别人还要好的这个情况，所以基本上呢，在感情上面不会有太大的问题，可能就大部分就只是一个你觉得你好像，觉得好像你觉得你好像可以你觉得你自己很不错，但说不定对方也很棒啊，说不定对方也有很不错的能力啊，或者是说不定对方很理解你啊，这些呢，你们都要互相的肯定。因此呢，给你们的建议就是，好 ，step into the unknown。所以你可能呢，在不管是工作上或者是感情上，你要踏入一个新的领域、新的关系、新的职场，对你来讲很新的事情。那这些事情呢，保持你的好奇心，然后让所有的事情看起来是有趣的、好玩的，它并不是那么的可怕的，你就可以有一个比较新的体验，而不是很害怕的、很焦虑的，在这个不论是工作或者是感情之中。所以呢，你要打开你的心胸，然后往前走，这样你就会有一个很新的不一样的体验。好，那这个就是给牡羊座的2025年上半年的小小的建议。那如果你是牡羊座，那你就可以看到这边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就要来讲火象星座的射手座对于2025年上半年的工作，非常好哦。你可能会有一些海外的机会，对不对？或者是有一些转调的机会，或者是有一些异国交流的机会，但是你非常的犹豫。你觉得那些事情是你很向往的，你很有兴趣，你一直以来都想要做的事情，但是你会觉得那个事情好像有点困难，有一点无法达成，就是有一点遥不可及。对，但我觉得你都身为射手座，本身就是一个和异国文化很有关联的星座，你就一定要去尝试。我觉得尝试对你来讲是好的，当然过程中可能会遇到一些阻碍呀、困难啊、文化的冲击呀，但那都不是你要担心的。我觉得你在这个异国文化的运势上是非常好的，但是你犹豫了，所以你可能会有些内心焦虑的点。那我认为在2025年的时候，你可以试着去突破这些焦虑的点，勇敢的往前。对，不要让他觉得好像只是遥不可及的事情，你只要认真做、努力做、踏实的做，你就很有可能可以拿下。好，那在感情上面呢的建议是，好，感情上你本来在工作上就有点小犹豫，然后但是你在感情上你又更慌，就是其实你对于感情你有一个你自己的模板，你有一个你自己的想象，但是这些想象呢，会让你觉得好像没有人可以配合，没有人可以达到，所以你在感情上你是矛盾的，就是你想要这样，但是你又觉得实际上好像无法这样，所以只能那样。比如说你想要一段稳定的感情，可是你表现出来的样子可能就非常的随心所欲，然后不回别人的讯息之类的，所以或者是有些突发的状况，比如说你喜欢的这个人，他可能搞不好已经有已婚，或者是他有稳交的对象这类的，然后可是这个人又非常的吸引你，你又觉得哇，他很有魅力什么的，所以你对感情是有既定的印象的，你认为感情生活就应该要怎样怎样，有可能你会遇到符合的人，可是这个人搞不好已经有自己的对象，在感情上你想要主导，然后你想要掌控，
但是有时候呢，你遇到的这个对象，他可能并不是那么适合你。比如说，他搞不好已经有别的感情，他搞不好跟上一段感情还藕断丝连，所以其实你们这个时候并不适合真正的稳定交往。但是这个人又非常的吸引你，就是你总是会被那种就是不可触及的人吸引。对，这就是你的感情的议题。那为什么会这样呢？有可能是你对于感情的想象已经有一个既定的模板，那你又偏向喜欢就是挑战一些比较困难的或是危险的对象，那这可能就会在你在谈恋爱或者是你在稳交的过程中，你就会产生一些内心的煎熬。对，那这个煎熬又是你觉得很刺激的，就是一般人可能是想要细水长流、平淡平稳，可是你没有，你在于2025年上半年的感情生活是有一点掀起波澜的，然后是刺激好玩的没有错，可是它同时也是有一点辛苦的。对，那这个是感情生活，你可能要再去探讨一下，再去思考一下，你到底想要怎样子的一个恋爱的关系。好，那我们来看天使卡 intentions 企图心。你对于不管是工作或者是恋爱，你都有一定的企图心跟一定的想象的程度。因为我觉得射手座本身就是一个很天马行空的星座，所以你们对于不管是工作或者是只是感情生活，都一定有你们已经有的想象。这不是一件坏事，这是一件好事，因为你会有一个想象，你就会有个目标，你就会去想要追寻，这是很好的。但是就像我们刚刚在讨论感情的方面一样，在感情上面，如果你总是想要去挑战一些比较困难的对象，那当然对于你的整体的生活就会受到影响。所以我觉得那个三观啊，那个观点啊，对你来说很重要。如果你是健康的想法，你是健康的观点，那不管你做什么事情，你都会很正，就会很正当，很 OK。可是如果你的观点是有点歪啊，或者你想要旁门左道，那当然你就很有可能会有一些连带的后果。那这个呢，就是天使给射手座2025年上半年的建议。这支影片呢，就完成了火象星座2025年上半年的运势的建议。那希望大家会喜欢。如果你有任何问题，或者你想要知道更多，你都可以在底下留言让我知道。拜拜。